Sir, it's freezing here. Except for polar bears, no creature could ever ambush us in a place like this. Gun. You see? One can only fight with hose here. So, what are you doing? I thought we'd see a battle here, but it doesn't seem so. Let's leave a modern mark in this ancient highland. Let's go. So, have you decided to march ahead, sir? Like you said, nobody could ambush in a place like this. Speed is a soldier's greatest asset. We need to make up for lost time. Turning the tides on the Western Front depends on our 1st Division. Let's drive the Chinese Communist Army back to the other side of the Yellow River, and we can go home for Christmas. Let's have a Merry Christmas. Sir, shall we start marching today? The boys can't wait to get out of this godforsaken place. It'll be dark soon. We'll prepare to start out tomorrow. All right. The airfield you ordered to be built at Hagarui probably won't be of much use now, sir. Another reason for Ormond to make fun of you. If the Chinese Communist Army ever were to attack, that airstrip might be our last chance for survival. Although it seems like a waste now, in times of war, any preparation on the battlefield, even if it proves to be uncalled for afterwards, is a must-do beforehand. That's what military life has taught me. Now I understand why they call you the Professor Smith. This level of meticulous care must be the secret why you always win. That's a secret while I'm still alive.全体坐起，原地活动15分钟。
同志们，我们冷，美国鬼子也冷，咱们再坚持一天，明天就要发起进攻了。总说明天进攻，这都多少天没有补给了，是不是把我们忘了？是吗？毛主席曾经跟我说过，他是时刻惦记着我们的。你真的见过毛主席吗？ 当然，我有证据，早晚让你们看到。侦察机来了，隐蔽，隐蔽。 彭总，有动向了。东线的美军准备北上，你看看。再拖下去，战士们东也冻坏了，还打什么呀？哎呀，这美伊师够狡猾的，在盖马高原上走走停停，磨磨唧唧，这绝对是一只难缠的狐狸。是啊。 东线现在什么情况？应该怎么挡？交给总司轮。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要尽快把这些调配的物资送上去。九兵团的战士们呢，肯定是濒临绝境了，不能仗打起来，让十几万大军赤手空拳的去对付美军的坦克、大炮吧。现在西线各军正在严格执行命令，调集支援东线的汽车已经陆续发车，原则是。 凑够一辆就发一辆，已经打乱了建制。我再去向他们明确一下，告诉我们的汽车兵，向东，再向东，哪有枪声就奔哪儿去，哪有战场就往哪儿冲。嗯，这时候要不顾一切。好，落实吧。是。 盖马高原这两天气温，夜晚可以达到零下40度，就算白天，也有零下30度左右，半个世纪以来最低温度。天公不作美，战士们只能趴在雪地上过夜。关键是不能睡觉啊！如果睡着了，就有可能起不来了，连干粮也快吃完了。彭总。 正急得团团转呢。高岗到朝鲜了吗？已经到了，他正马不停蹄地在西线基层做考察。他向中央军委表态说，一定想办法解决问题。古有韩信背水一战，传千苦。但是跟我们志愿军的卧兵一战比起来，
背水又算得了什么？哎，我们愧对将士们呐。我们和美帝之间物资装备上的差距是客观存在的。主席，夜深了，你也早点休息吧。睡不着啊，我还要推演一下明天的战场形势。3天了。 你才睡了3个小时，你要再这样，我请总理了，让他找你谈话。你们啊，就让总理省点心吧。他比我睡得还少。今晚是第9兵团10万多将士最漫长、最寒冷的一夜。一想到他们，我根本就没法睡。那干脆，我也不走了。 同志们，告诉大伙儿一个好消息，咱们明天发起总攻了。连长，你不用安慰我们，不就是零下40度吗？我也听得出。 同志们，这个消息是真的，我们刚从团部领完命令回来，是真的。 连长，我们终于挣脱了。我宁愿死在战场上，我也不想活活的在这冻死。但是，咱们还需要再坚持最后一晚上。今晚比昨晚还要冷。昨晚咱们连冻死了9个同志，今晚再坚持一下，不能睡。 明早点名，我要听到每个人喊到。赵元，该你了。同志们，还有一个好消息，师部给咱们发粮食了。粮食，粮食，终于有粮食了。 就是土豆，我数了一下，每个人都能分到一个。就是土豆，来，拿着。 拿着土豆，别着急吃。这玩意儿跟手榴弹一样硬，啊！还是老规矩，放在胳肢窝里捂着，等明天早上再拿出来试一试。 We'll start here tomorrow and make a quick march across Guy McGowan. Through the Udemy Valley, the narrowest passage? Exactly. It's also the fastest passage through Guy McGowan. I scouted there myself. It's a no man's land. The only enemy will be the cold.
Check on the frostbite of the soldiers. Make sure everything's ready for tomorrow's operation. Sir, full sets of cold-proof uniforms have been distributed to each soldier, which includes hats with earmuffs, woolen uniforms, socks, sweaters, thick woolen coats, boots, and duck-down sleeping bags. We even provide whiskey. I have faith in reducing frostbite rate. Gentlemen, this is fresh veal from California. You want to have this every day? There's only one way to make it happen. Beat the Chinese Communist Army, and we'll head back home for Christmas. Now get back to work on preparation. Yes, yes sir. We're going to have the engineering company continue building Haguri Airstrip. They'll join us after the main force passes safely through Udomni. This might be a complete waste of time. That's an order. Yes, sir. Wow. This weapon is in pretty good condition, sir. I heard you were a millionaire in California. Then why are you here? Why are you fighting this war? Well, I didn't come here to fight the war, sir. I'm here to hunt. My little brother was killed at the Yellow Bridge by a Chinese communist sniper. So this is personal for me. My new mission is to take out 100 Chinese soldiers. It's about revenge.小子们，小子们，大哥，你疯了！不行，天太冷了，我把把枪都换了，不会有啊！人冻死了，这枪有啥用啊？快穿上！不行，不行，我师傅说了，现在人在，千万别忘。臭小子，陆晨峰说是对敌人在这儿，我是你连长，你得听我的。 队长，队长，世界上哪有你这么傻的孩子啊？人都冻坏了，还给枪穿棉衣，啊，穿上。刚才我拉过洞枪栓了，把这支枪明天打不响。 好好的吗？啊，连长，还是你力气大。废话，全连人手榴弹第一名，白给他。你说，你傻不傻？啊，看你动，来，活动活动。 连长，别高兴，明天肯定这把枪打死5个美国鬼子。5个？啊，5个。有志气，完成了。你要什么奖励？以后不许再叫我小肚包了。那叫啥？你要叫我刘慧来同志，我已经是有一年兵龄的老兵了。 行啊，啊，资格可真够老的。谢谢连长。天气太冷了，啊，千万不能睡，啊，困了就拉拉枪栓，啊。这鬼老天气，运输队啥时候来呀？ 谁呀？把手枪！咋回事你？赶紧看看人咋样了，快！别动，伤员，我来。咋样？
我已经没气了，赶紧把人家带走。慢点，王司令，王司令。 敲一下人中，司令。轻点啊，这门牙都被你敲掉了。还没使劲呢。王司令，你别动啊，我看一下。放心，没什么大碍。多亏了这头盔，要不然啊，你脑袋很有可能开花了。哎呦，没想到。 我脚后这美国头盔还救我一命，哎，别动，把手放下来，放下。听我说，这头盔现在很有可能卡住了，所以你千万不能动。不过你现在没有生命危险，等我们到了医院再想办法帮你取下来。完犊子，车报废了。你小子没事就行，别愣着了，赶紧把车给我推开，快点。 师傅，这大推啊，把车上的货卸了，然后把这条路腾开，快点，没时间了。美国佬的飞机说拦就拦，大家快！来，慢点。这是药品，小心啊，小心。大家听好了，我强调两点纪律：第一，一会儿在路上，不管哪辆车，让敌人打中起了火。 车上所有的人第一时间先把火给我灭了，同时把车给我靠边，有必要的话把车可以直接开沟里，你就记住，不能因为你一辆车把路给我堵了，听见没有？是。来，来，来。第二点，自己管好自己的车，别人的车出事了跟你没关系，不能停车，更不能下来。 这给我往前开，驾驶员要是死了，副驾驶给我顶上，两个人要都死了，自然会有人给你们安葬的。师傅，战友之间从来都讲究同生共死，怎么能不管别人呢？因为我们是汽车兵，唯一的任务就是以最快时间把物资给我送上去，一分钟一秒钟都有可能改变战况。这个时候，我们必须把所有事儿都放下，心里想着。 前线的战友们就指着这批物资救命呢，明白了，不管不顾往前冲，马进火，你可以呀，赶紧干活吧。你别不知好歹，我想跟你说的是，从现在开始，你说啥，我听啥。就找那些没用的，来。 别管飞机，继续搬东西，快点！是。马金火，你疯了？就算车跑不了，应该让人立刻隐蔽啊，不能白白牺牲人命。这条路我说了算。王振柱，你不是说以后听我的吗？是啊。交给你个任务，万一我要死了，把这个东西一定要亲手交到九兵团二十军五十八师幺七二团三连杨根思手里。 这杨根思是谁啊？小金子，到！一会儿我把老美的飞机引开，你当队长，带着所有人冲过这条防守线，一直往东给我开，听见了吗？是，队长。马金火，马金火，马金火，你上来干啥呀？赶紧下去！这大片乱，来不及了。 找绳子，把自己捆结上，快点！
马是被引着敌人往右边走了，咱们往左边冲，走。 接到了电报，美国加大了轰炸力度，发动了所谓的空军战役。现在白天晚上飞机不停地在轰炸，据不完全统计，至少60%以上的汽车出门不到5个小时之后就被炸毁，剩下汽车呢正在不顾一切地往东跑。 九兵团有动静吗？宋时轮他们已经4个小时没有联系上了。九兵团现在面临的困难是前所未有的。毛主席调他们入朝，就是看中他们韧劲儿、狠劲儿。我相信他们。夜阑卧听，风吹雨。 铁马冰河，入梦来。盖马高原的决战就要开始了。九兵团10万铁军爬兵斡旋10多天，现在部队是个什么状况？哎，真是替他们揪心呐。能不能打赢明天的战役，就看伏击了。长津湖之战。 不仅仅是一场战役的胜负，而是新中国的军队在人类战争史上，在面临生死极限的情况下，对美军第一王牌师主动发起的歼灭战。王牌对王牌啊！如果我们战而胜之，全世界都会明白，中国军队在世界上站起来了，也就是中国人民在世界上站起来了。 难怪主席对长津湖这么重视。1950年11月27日，以轻步兵为主的我军第九兵团10多万将士，在零下30-40度极寒条件下，隐蔽待敌10天之后，迎来了美军最强王牌陆战第一师。长津湖之战。
在朝鲜东北部盖马高原正式打响。彭总，我是宋时轮。我们已经把美陆战第一师和步兵第七师的一部分隔包围在柳潭里、新兴里和下碣隅里。敌军的炮火很猛，我们准备集中绝对优势兵力，先歼灭新兴里的敌人，再转移兵力，逐个歼灭柳潭里、下碣隅里之敌。好。志愿军全歼美第七师第三十一团级战斗队，创造了志愿军一次战斗及歼灭美军一个加强团的模范战例。新兴里战斗后，东线之敌全线动摇，长津湖地区美军开始向南突围。美军陆战一师已经被我们分成五段包围，但是敌人的火力太猛了，我们无法吃下去。我们的炮兵呢？九兵团的迫击炮在极寒天气下现在大部分都无法正常使用，我们的战士在被迫用轻武器对付美军的坦克大炮。天亮还有飞机呢。是啊，电告宋时轮，绝不能跟美国打僵持战，要集中兵力攻其薄弱。是。战况要第一时间向毛主席汇报。好。柳潭里伏击打了敌人的措手不及，美军已经被分隔包围。九兵团最擅长的伏击战术有了用武之地。嗯，是开了个好头啊，但是战士们成批的冻伤，拼到了生理极限，要想吞掉以逸待劳的美军王牌师，谈何容易啊。美军一定会合兵一处，再强行突围。发电报提醒彭老总，务必将美军各个击破。哎，还有这个，这里是重中之重。下碣隅里机场。对，要不惜一切代价，尽快攻占这个临时机场。这是全局的生死扣，失去了机场，陆战一师就失去了源源不断的物资补给，那就是一头垂死的老虎。是。Come on.
我们已经把美陆战第一师和步兵第七师的一营全部集中在那位置。连长，这家伙我在淮海战役时候见过，能打坦克的重机枪。 小德班，连长，干得漂亮！一枪就打死一个机枪手，给你鞠躬。连长，说叫我大名字。小德班，打完这一仗，我正式叫你刘贵来同志。谢连长。慢点吃啊。嗯。咱们步话机坏了，你去团部报件。 303排，占领101高丽。指挥员杨根思，请团长放心，人在，阵地在。是，连长同志。把这个当官的押回去审问。是，走，快。 同志们。 加紧收工事，准备迎击敌人反攻。是。报告。嗯。彭总，昨晚我二十军占领了下界隅里多处阵地，但是今早在美机的疯狂轰炸下，阵地又被美军几乎全部夺了回去。几乎？目前还有一处阵地。 107高地还在我们手上。这里是美军向南逃窜的必经之路，非常重要。电告宋时轮，一定要给我守住了。是。 Just a small highland. Why can't we take it? That's where we break through. 2nd Battalion has launched 8 non-stop assaults. There might be no one alive at the front. I will order another assault immediately. This time, we will take it for sure. Take it. If they fail again, then I will do it myself. 小贝斯，还是你的病好，都好，谢谢。
大雪儿，大雪儿，大雪儿。